你好，今天托运2个行李吗？哦，对了，还有这个，这是脚踏车，你看这完美的弧度，纯粹的声音，而且还那么轻，应该不会超重吧？大件货不能这样托运，要用箱子包起来。这是我的脚踏车，包好的。在台中有最精美的零组件，打造专属于你的超时尚单车。但轮胎忘记泄气了，拆开用再回来。欢迎登机，这里感应哦。这是高铁票吗？对啊，不是台中了吗2025台中自行车嘉年华，风景疗愈，路线轻松，不管你是新手老手或是亲子都适合。快来台中，计划一场属于你的畅快骑行吧！这里是机场哎。？Oh my god！ 你知道脚踏车为什么会倒下来吗？因为它吐胎了。学姐，需要帮你叫航警吗？好，快点。